这个问题啷个做嘛，狗老头呀？现在人家家长不干呐。啥？还不干？他凭啥不干？还凭啥子不干？你那个娃儿把人家那个娃儿打了啊，凭啥子不干？问题是他那个娃儿先动手，先打我那个娃儿，我娃儿才还的手。是，人家那个娃儿是先动手，但是你那个娃儿还手就不对了噻。你这个说法有点怪哟，等于说是我那个娃儿挨打该干就不能还手哦。那肯定噻，在学校头有啥子事情发生了吗？首先第一时间应该先找我们老师来解决嘛。他也来不来就动手，你说他对不对？哦，对嘛？那为啥他那个娃儿先不找老师啊？他先动手打人呢？我不是在跟你说这个问题的嘛？是那个娃儿先动手打人是他不对，但是你娃儿后来还手了，这个性质就变了噻。而且你那个娃儿平时在学校就是成绩又温又调皮捣蛋，那成绩那是差得很呐。就是我娃儿该打他。我等等，耶，看你这个样子还想打我噻？你刚才啷个说的？我那个生娃儿该打，我那个生娃儿如果不还手啊，那就是人家不对；我那个生娃儿还了手，那就是我生娃儿不对。那么的，你先还手噻，我就打你，是我不对；你要是敢还手，那就是你不对，我就要告你。姐，你这都些啥子家长啊？硬是啥子摇摇说啥子罐罐，啥子咬罐啥子蛋呐、上梁不正下梁才歪的啊！难怪你那个生娃要动手打人，都是你教的吧？少来少来，我们今儿来呀，主要为娃儿打人这个事情，你莫来针对我听没有？再说了，我们娃儿打人嘛，就说娃儿打人的事嘛，你啷扯到我娃儿成绩温高的去啊？有道理，你那个娃成绩本来就温呐，还不等人说？哎呦，老师啊，你是好脸说的啊！我那娃儿成绩温，那他的错吗？他成绩温吗？说明你们老师温噻，你教的撇噻。我啷个教的撇？那都是一个班在教，都是一个班一起在学，啷个有成绩好的呀？哦，那这个成绩好的噻，那是你的功劳吗？那是人家补习班的功劳，跟你有毛关系噻？好了，我不想跟你两个说了，硬是穷山恶水出刁民呐！你这个素质啷个这么低啊？你那个娃儿我也教不到了哈，你个人另请高免转校。哎呦，你把我吓球的，转校就转校，我那娃儿早就想转走了，你们学校有问题。有啥问题？有问题的是你们这些家长。哼，我娃儿转校就转校，不过啊，在我娃儿转校之前，我首先要把你弄下课。你把我弄下课？你说把我弄下课就弄下课？哼，你卖的我晓得噻啊！你应当办补习班，收高价补习费啊！再说了，今天我那个娃儿打架的事情，明摆起那个是你们学校领头的娃儿，你就维护他，就欺负我那个娃儿啊！我那娃儿正当防卫都有错噻啊！还要转校，我马上就转。不过你这个帽子也保不住，老子再给你曝光。老子，等一下，我着急嘛。郑那些，你生娃这回打人这个事情，我去说，我去协商，喊对方家长算了。人家听你的。其实对方那个家长是个校领导，他给你顾脸嘛，晓得吧？对了，我有个光脚本，我怕他个穿鞋的。不怕。小曹啊，这回他那娃儿先动手打的我娃儿，必须赔也要赔。赔，该赔就要赔。我去说，到时候我去协商嘛。再说我那个生娃那个成绩那么温，这个啷个办呢？这个包在我身上嘛。其实你那个生娃还是聪明，脑壳还是灵光，只要我给他稍微一补，那个成绩绝对要起来。那行嘛，那这回就看你表现了哈。看我这包在我身上。好，我走了，慢点。慢些哈。慢慢的哈，老大爷。哎呀，这个才悬了，差点给我整下课啊！